2020年12月10日，大天使乌列尔，12门户，激活无条件的爱，传导 Santa Gabriel。这是给圣心存有的消息，在12月的第12天的12门户的时刻，基督意识的纯金色光芒点燃了你们充满同情心和爱的高等内心的神圣容器。无条件的爱是为你们的觉醒意识预先编码的印记。如果仅从天使的角度看，当人类大量下载锚定为地球而来的神圣之爱的力量的基督的光时，人类似乎成为了避雷针。当你们的心敞开并愿意接受时，与你们新的胸腺脉轮的连接会在12门户开始被激活。这个中心接受了神圣的女性意识，并在你们的圣心的圣杯中唤醒无条件的爱。这项能力已根植于你们的身体，已加速你们在12月21日冬至的进化过程。尽管基督之光不是基督教的教义，但与主耶稣的联系体现在他对彼此相爱的教导的统一广阔光场内。这种金色的光芒承载着纯粹的无条件之爱的下载，以提升并支持你们在地球上的时光。你们也可能会体验到内心的柔软，让你们可以从更大的平衡处看待世界，为你们的生活的每个领域带来更多的和平。当不再有抵抗时，你们可以向充满恩典的存在敞开，并在存在的每个细胞中激发神性。我们鼓励你们在12月12日这一天的12点花费12分钟，邀请基督意识的金色光芒进入你们的内心，用你们的祈祷和意图来铺平道路，让你们的心腾飞。当这种火焰被点燃时，你们就不会像无条件之爱的连锁反应一样，在你们的胸腺脉轮的神圣器皿中伪造出一个统一的模板了。随着你们心脏的每一次跳动，神圣女性的这种爱的能量会催化你们的细胞产生更高频率的光。在12门户授权后，每当你们掉入高等内心时，对于你们自己和全人类来说，都会有一种新的同情意识出现在你们的内心。随着超然之心的光的释放，以前未被开发的完整性水平得以打开，以适应更高的能量频率。高等内心能量系统的增强为你们带来了新的自由，让你们可以把无条件的神圣女性之爱锚定并整合到需要的世界中，照亮你们存在的所有领域。当你们超越所有即兴的感觉时，你们内在的某个地方就把光明与黑暗融为了一体，从而让一切都融入你们的人类形态中。超越之心是一种扩展，包括最大程度的神圣之光以及世界上似乎存在的黑暗。我们不能假设一个不包含黑暗的超然现实，而是要赋予新的神性水平，以照亮超越所有边界的新存在领域。在12门户，神圣之光的这个领域赋予你们的细胞功能以新的照耀力和生命力。作为原始12链 DNA 蓝图的一部分，内部自生系统的更新被唤醒，新的水晶光体可以穿透物理外壳，从内而外改变你们的世界。欢欣鼓舞吧，并让无条件之爱的领域在你们内在唤醒新的视野，以迎接新的一年的冬至授权。开悟的思想和心灵可以孕育一个新的扬升世界，也称为水瓶座时代。一个充满神圣之爱的人可以在世界上产生巨大的变化。当你们在12门户与其他以心为中心的存有一起下载基督之光时，会发生没有界限的奇迹。我是超越之心，唤醒了地球的新视野的乌列尔。我们正在为无条件的爱在所有存有的高等内心中扩展而开辟道路，以感恩和明确的意图为你们自己做好准备。这样，你们会在12门户到来的时刻被无条件的爱之光所带动，把基督之光接收到你们超然之心的神圣容器中，并把它接入这个世界。当你们这样做的时候，你们是有福的。就是这样。